量子号位于矩形编队的一角，所以丁仪从这里可以看到舰队的大部分。在越过土星轨道后，舰队开始减速，所有的聚变发动机都朝向前进方向。现在舰队已经接近三体探测器，而速度已经减到负值，向太阳方向返回，正在把与目标之间的相对速度调整为0，以便实施拦截。丁仪把烟斗放到嘴里，在这个时代，他找不到烟丝，只能叼着空烟斗。2个世纪后的烟斗居然还残留着烟味儿，只是很淡，隐隐约约像过去的记忆。丁仪是7年前苏醒的，一直在北京大学物理系任教。他去年向舰队提出要求，要在三体探测器被拦截后成为第一个零距离考察他的人。丁仪虽然德高望重，但他的请求一直被拒绝，直到他声称要死在3大舰队司令面前，舰队方面才答应考虑这事儿。其实第一个接触探测器的人选一直是个难题，首次接触探测器就等于首次接触三体世界。按照拦截行动中的公平原则，3大舰队中的任何一方都不可能被允许单独享有这个荣誉。而如果让3方派出的人员同时接触，在操作上也有难度，容易横生枝节。所以只有让一个舰队国际之外的人承担这个使命。丁仪当然是最合适的人选。而丁仪的请求最后被批准，还有一个不能明说的原因。其实对于最后能否得到探测器，无论是舰队还是地球国际都没有信心。他在被拦截中或拦截后几乎肯定要自毁，而在他自毁前，如何从中得到尽可能多的信息，零距离观察和接触是不可替代的手段。丁仪作为发现红原子和发明可控核聚变途径的资深物理学家，是最具备这方面素质的人。反正生命是他自己的，以他83岁的岁数和无人能比的资历，自然有权利拿这条老命干他想干的事儿。在拦截开始前，量子号指挥系统的最后一次会议上，丁仪见到了三体探测器的影像。3大舰队派出的3艘跟踪飞船已经代替了来自地球国际的蓝鹰号飞船。影像是由舰队跟踪飞船在距目标500米处拍摄的，这是迄今为止人类飞船与探测器最近的距离。探测器的大小与预想的差不多，长 3.5 米。丁仪看到它时产生了与其他人一样的印象，一滴水银。探测器呈完美的水滴形状，头部浑圆，尾部很尖，表面是极其光滑的全反射镜面。银河系在它的表面映成一片流畅的光纹，使得这滴水银看上去纯洁而唯美。它的液滴外形是那么栩栩如生，以至于观察者有时真以为它就是液态的，根本不可能有内部机械结构。看过探测器的影像后，丁仪便沉默了，在会上一直没有说话，脸色有些阴沉。丁老，您好像有什么心事啊？舰长问。我感觉不好，丁仪低声说，用手中的烟斗直指探测器的全息影像。为什么？它看起来像个无害的艺术品。一名军官说。所以我感觉不好。丁仪摇摇花白的头说，它不像星际探测器，却像艺术品。一样东西要是离我们心中的概念
差得太远，可不是好兆头。这东西确实有些奇怪，它的表面是全封闭的，发动机的喷口呢？可它的发动机确实能发光，这都是曾经观测到的。只是当时蓝影号在它再次熄火前没来得及拍下近距离的影像，不知道那光是从哪里发出来的。它的质量是多少？丁仪问。目前还没有精确值，只有通过高精度引力仪取得的一个粗值，大约在10吨以下吧。那它至少不是用中子星物质制造的了。舰长制止了军官们的讨论，继续会议的进程。他对丁仪说：“丁老，对您的考察，舰队是这样安排的：当无人飞船完成对目标的捕获后，对其进行一段时间的观察。如果没有发现异常，您将乘穿梭艇进入捕获飞船，对目标进行零距离考察。您在那里停留的时间不能超过15分钟。这位是西子少校，他将代表亚洲舰队全程陪同您完成考察。”一名年轻的女军官向丁仪敬礼。同舰队中的其他女性一样，她身材颀长苗条，是典型的太空新人类。丁仪只瞥了少校一眼，就转向舰长：“怎么还有别人？我一个人去不就行了？”这当然不行，丁老，您对太空环境不熟悉，整个过程是需要人辅助的。要这样，我还是不去的好。难道还要别人跟着我？丁仪没有说出送死2个字。舰长说：“丁老，此行肯定有危险，但也并不是绝对的。如果探测器要自毁，那多半是在捕获过程中发生。在捕获完成2小时后，如果考察过程中不使用破坏性的仪器设备，它自毁的可能性应该是很小了。”事实上，地球和舰队2个国际决定尽快派人与探测器直接接触，主要目的不是为了考察。当全世界第一次看到探测器的影像时，所有人都陶醉于它那绝美的外形。这东西真的是太美了。它的形状虽然简洁，但造型精妙绝伦，曲面上的每一个点都恰到好处，使这滴水银充满着飘逸的动感，仿佛每时每刻都在宇宙之夜中没有尽头地滴落着。它给人一种感觉，即使人类艺术家把一个封闭曲面的所有可能形态平滑的全部试完，也找不出这样一个造型。它在所有的可能之外，即使柏拉图的理想国中也没有这样完美的形状。它是比直线更直的线，是比正圆更圆的圆，是梦之海中跃出的一只镜面海豚，是宇宙间所有爱的结晶。美总是和善连在一起的，所以如果宇宙中真有一条善恶分界线的话，它一定在善这一面。于是很快出现了一个猜测，这东西可能根本就不是探测器。进一步的观察在某种程度上证实了这种猜测。人们首先注意到它的表面有着极高的光洁度，是一种全反射镜面。舰队曾经动用大量的监测设备做过一次实验，用不同波长的高频电磁波照射它的所有表面，同时测量电磁波的反射率。结果震惊地发现，它的表面对于包括可见光在内的高频电磁波几乎能够100%的反射，观察不到任何吸收。这就意味着它无法在高频波段进行任何探测。通俗地说，它是个瞎子。这种自盲的设计肯定有重要的含义。
最合理的推测是，它是三体世界发往人类世界的一个信物，用其去功能化的设计和唯美的形态来表达一种善意，一种真诚的和平愿望。于是人们给探测器换了个称呼，形象地叫它水滴。在两个世界中，水都是生命之源，象征着和平。舆论认为，应该派出人类社会的正式代表团与水滴接触，而不是由1名物理学家和3名普通军官组成的考察队。但出于谨慎的考虑，舰队国际决定维持原计划不变。那就不能换个人去吗？让这么个女孩子。丁仪指着西子说。西子对丁仪微笑着说：丁老，我是量子号上的科学军官，负责航行中的初见科学考察，这是我的职责。而且舰队中有一半是女孩子。舰长说：陪同您的共有3个人，另外2名是欧洲和北美舰队派出的科学军官，他们很快就要到本舰报道了。丁老，这里要重申一点，按照舰队联席会议的决议，第一个直接接触目标的一定是您，然后才能允许他们接触。无聊。丁仪又摇摇头。人类在这方面一点儿没变，热衷于追逐虚荣。不过你们放心，我会照办的。其实我只是想看看而已。我真正感兴趣的是这些超技术后面的超理论。不过此生怕是……舰长漂浮到丁仪面前，关切地对他说：丁老，您现在可以去休息了。捕获行动很快就要开始，在出发考察前，您一定要保持足够的精力。丁仪抬头看着舰长，好半天才悟出来，他走后会议还要继续进行。他转头再次细看水滴的形象，这才发现他浑圆的头部映着一片排列整齐的光点儿，这些光点往后面才渐渐变形，与银河系映出的光纹汇合在一起，那是舰队的印象。他再看看悬浮在自己面前的量子号的指挥官们，他们都很年轻，在丁仪眼中，这些人还都是孩子。他们看上去都是那么高贵和完美，从舰长到上尉，眼中都透出神灵般睿智的目光。舰队的光芒从舷窗射入，透过自动变暗的玻璃后变成晚霞般的金色，他们就笼罩在这片金灰中，身后悬浮着水滴的影像，像一个超自然的银色符号，使这里显得空灵而超脱。他们看上去像一群奥林匹斯山上的神奇。丁仪内心深处的什么东西被触动了，他变得激动起来。丁老，您还有什么要说的吗？舰长问。我想说……丁仪的2手不知所措地乱舞着，任烟斗飘在空中。我想说，孩子们啊，这些天来，你们对我都很好。您是我们最尊敬的人，一位副舰长说。所以我真的有些话想说，只是一个老东西的胡言乱语，你们也可以不把它当真。不过孩子们，我毕竟是跨过2个世纪的人了，经历的事儿也多一些。当然我说过，也不必
太当真。丁老，有什么话，您就直说吧。您真的是我们最尊敬的人。丁仪缓缓地点点头，向上指指。这艘飞船要达到最高的加速度，这里边的人好像都得浸泡在一种液体里。是的，深海状态。对，深海状态。丁仪又犹豫起来，沉吟了一会儿，才下决心说下去。在我们出发去考察后，这艘飞船量子号能不能进入深海状态？军官惊奇地互相对视着。舰长问：为什么？丁仪的两手又乱舞起来，头发在舰队的光芒中发出白光，正像一上舰时就有人发现的那样，他真的很像爱因斯坦。反正这样做也没什么大的损失，对吧？你们知道，我感觉不好。丁仪说完这话，就沉默了，两眼茫然地看着无限远方，最后伸手把漂浮的烟斗抓过来，装到衣袋中，也不道别，笨拙地操纵着超导腰带向舱门飘去。军官们一直目送着他，当他的半个身体已经出门时，又慢慢地转过身来。孩子们，你们知道我这些年都在干什么吗？在大学里教物理，还带博士生。他遥望着外面的星河，脸上露出莫测的笑容。军官们发现，那笑容竟有些凄惨。孩子们啊，我这2个世纪前的人了，现在居然还能在大学里教物理。他说完，转身离去。舰长想对丁仪说什么，但见到他已经离去，就没有说出来，神色严峻地思索着。军官们中，有人看着水滴的影像，更多的人把目光集中在舰长身上。